这里是陆军雀山某训练基地的维和训练营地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里无论是道路还是建筑，都和我们维和任务分队的营区非常的相似。各种设施呢也是一应俱全，有集装箱式板房、防爆沙箱掩体、路障、高脚哨位等等。在我的不远处呢，还可以看到一些具有部落特点的建筑物，可以说是真的做到了实景复原。维和训练营地是陆军专业的维和训练场地，主要用于保障维和部队行前训练和待命部队专项驻训，对于提升我军维和部队专业能力，促进与其他国家之间维和领域相关交流，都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。在我身后的就是警卫分队，他们正在进行装备保养。那这一次呢，除了警卫分队之外呢，我军还抽组了工兵、步兵、快反、直升机、医疗和运输共七支分队，他们全部都来自维和待命部队，而且大多数的官兵呢都有过维和经历。近年来，中国军队积极加入联合国维和能力待命机制，维和待命部队建设取得了显著成效。2017年，我们就完成了8000人规模的维和待命部队在联合国的注册工作，包括步兵、警卫、快反、医疗等10类专业力量28支分队。2018年10月，其中的13支维和待命分队通过了联合国组织的考察评估，晋升为2级待命部队。2019年和2020年，又先后有6支维和待命分队从2级晋升为3级。在联合国维和行动的所有出兵国当中，中国是组建维和待命部队数量最多、种类最全的国家。我国不仅是组建维和待命部队数量最多、分队种类最齐全的国家，更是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中最大的维和出兵国。目前呢，有2000多名中国维和人员在9个任务区执行任务，他们使用的装备呢，也全部实现了国产化。那这次演习呢，就将使用任务区的同类型装备。在我身后的这一款呢，就是大家常见的92轮式步战车。它的装甲防护性能好，越野机动性能强，配备了30毫米的机关炮，有很出色的自卫能力，非常符合维和部队的快速反应需求。这次参演的装备，除92轮式装甲车外，还有猛士突击车、装甲救护车、米171运输直升机等任务区的常见装备。另外，我们还根据联合国维和数字化转型战略，在装备运用方面进行了研究探索，届时将会有多种使用维和场景的无人装备投入这次演习中。近年来，我军先后与90多个国家、10多个国际和地区组织开展维和交流与合作，通过团组互访、专家交流、联演联训等方式，不断增进相互了解、交流经验做法，密切多兵关系。人类共有一个家园，我们更是一个休戚相关的命运共同体。当前呢，维和行动面临的环境和挑战更加复杂危险，各国人民对和平的渴望、对维和行动的期盼也更加强烈。那我们只有不断地提高遂行联合国维和行动的任务能力，培养储备更多的维和人才，才能真正地做到铸剑为犁，让和平的旗帜高高飘扬。